青团现在能听见好多好多声音，小鸟在唱歌，小蜜蜂在嗡嗡采蜜。啊，青团吗？青团是小兔子，当然是要去草地上踏青了。大家去哪里，青团就去哪里。小心青团打你哦。青团是不怕的，青团是勇敢的孩子。小心青团打你哦。青团是不怕的，青团是勇敢。小心青团打你哦。哼，青团真的生气了。青团是不怕的，青团是勇敢的孩子。青团好痛。青团又被夸奖了吗？